Saris 隐藏的美食宝藏——火焰绝顶鸡公煲，自制鲜骨汤汤底和自家腌制鸡腿肉、火焰麻辣的完美结合。上桌时，瓦煲会被淋上酒火，瞬间燃起火焰，不仅让瓦煲料理更添香气。看得也爽，藏在繁忙美食中心里的小档口。他们家的招牌火焰麻辣鸡煲辣的超爽，重点是还可以根据个人喜好调整辣度，也特别推荐火焰辣辣鸡煲，还带来视觉上的震撼体验，真的是吃得过瘾。使用鸡腿泰国香米和新鲜大骨熬汤，几款人气小吃也是必点的，尤其是香辣鸡丁和椒盐鸡骨架。关注我，点赞收藏。